看这个果子在里面没有管啊，已经发霉了。有的人说过啊，草莓其实很容易养，就把那草莓种在一个地方，不用管它，自己都能变成一大片，怎么养都不会死。到底有没有这种草莓呢？其实我这儿也有。咱们看看这个角落啊，这是平时我给大家拍视频的地方，这个三脚架一直在这儿，这是我后面的背景。好，咱们今天来看一看我的这一片从来不管的草莓。这片草莓是什么呢？就是我一直说的兜底草莓闯地苗。这个闯地苗我从去年就种在这里，一直也确实没有管过啊，水都没浇过，老叶也没有打过，这些是之前落的腐叶，都已经腐烂到这儿了。可是它们在其他的地方产生白粉的时候，这些闯地苗我也没打过药，它们也还是比较健康的。这个情况只能说明，确实是草莓有的时候是分品种，比如说比较难养的张吉红颜，它们就特别容易得病，而有些品种的草莓，你就是不怎么去管理它，它照样会在这儿活得好好的，甚至开花结果。看这个果子没管它，长这么大了，这里面全是腐烂的叶子啊。自己走茎，自己生产，自己开花结果。这儿还有果子，这果子也都快熟了。有的时候果子可能会被虫子吃掉，这果子都已经长老的裂口了，没有管它。所以跟大家一直说，我挺喜欢闯地苗的。虽然到目前为止没有100%的给他们对板，但是他们真的是一个比较皮实耐活的品种，而且果子的口感也不错。看他们的走茎啊，长哪了？长到砖头缝里面了，长得这么结实。今天趁着有时间，把这些老叶子给打掉，把它们给整理一下，它就是再耐活。看这个果子是不是已经烂在这儿了？但是它们还是相对比较健康的。看这个果子在里面没有管啊，已经发霉了，但是其他的还没什么大问题。所以有机会的话，你如果想种草莓，可以选择尝试一下闯地苗。咱接下来就边清理边跟大家聊一聊有人一直好奇的闯地苗。这颗果子既被虫吃了，又有发霉腐烂的，但是这些苗子没有什么病。闯地苗一直在我视频里面多次高频次的出现，这可挺奇怪啊。这个全是果子的果柄，但是下面是根，没有叶子，是不是也挺奇怪的？也有这种情况啊，就是它在果柄的下面长出来了根。这闯地苗是我在2021年4月份左右，如果有的老朋友知道我之前发的视频，应该能看到。最初在这个农场里面种下了一批苗，当时是在苗商那儿以美德莱特的这个四季品种买的，但是回来之后发现5、6月份它没怎么结果，它就开始大量的走茎了。我当时就认为我这不应该是四季的，四季草莓不应该就是一年四季都在开花结果吗？当时的认知如此。后来经过这将近2年的时间，种了闯地苗，它以视频为证啊，我每个月在不同的草莓上都可能会看到开花结果，就是在这个品种上，不是一颗，它走茎的量也比较大，它开花结果的频次也比较高，最重要的是它的抗病性非常的强。果子我说了，它不是让人感觉到非常惊艳那种口感，但是果子在大多数时候不难吃，也是酸甜的。最大的果子我们去年种下来称了大概是70多克，也是挺大的。这肯定不是
它最大的，这是我种到它最大的。所以这些苗子，看看都是有点高脚苗的意思啊，没有管理过，也没有，别说疏花疏果了，连老叶都没有打过，都腐烂在地下了。所以它是到现在目前为止我种的草莓当中抗性表现最好的。新手最重要的是接触草莓，了解水肥管理、花芽分化、后期的授粉膨果。所以像这款我给指定的名字，因为一直不能确定对版的，叫做闯地苗的这款草莓是比较适合你练练手的。到这里呢，基本上把这将近1年的枯枝烂叶给清理的差不多了。看看这些腐叶的程度，能看出来就已经很长时间了。我的印象是有1年的时间了。做这个视频，第一个是跟大家说一说，也确实有别人说的那种把草莓种在那儿，管都不带管，一长长一片还能开花结果的情况。这样种的苗子，你不管它，不疏花疏果，不去打老叶，看这样清理完之后，全部都是这样细长的高脚苗，又细又长，它们的花和果也不会特别大。再一个就是说呢，证明了咱们的这个闯地苗也确实是抗病性比较好呀。因为是种在地下啊，没有水肥的管理，夏天有雨水，它们也是能一直成活的。还有一个，刚刚这些果子可都是埋在下面的，包括我刚刚摘的那几颗红果子。咱们看到这些果子能想到什么？虽然有一点畸形，但是这个草莓自花授粉的能力还是不错的，对吧？因为在下面这些小昆虫各方面的，特别是蜜蜂，它们是飞不进来也看不到的。所以综上所述呢，闯地苗还是一个不错的兜底品种。好了，今天跟大家分享的就这么多。如果你喜欢草莓，如果你喜欢种草莓，请关注跟草莓死磕到底的手艺人飞宇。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。